当我们家人出现发烧、咳嗽，可以用推拿或穴道按摩来减缓病痛吗？呃，严格来讲是不行的。穴位按摩呢，针对发烧咳嗽呢，其实没有太大的作用。那么在这敏感时期呢，还是首先排除你是不是新冠肺炎。那么如果不是呢，我们就可以按普通感冒处理。那么你就可以选择你到底是用中药还是西药。那么你要用中药呢，可以咨询我们中医师，根据情况呢，开处方开药给你吃。如果要吃西药呢，可以看医生，或者是到药剂行里头去呢，去拿一些简单的药物再吃。